资深艺人赵莎15岁就出道了，接演过大大小小的戏剧。好学好动的她呀，年过87，依然是热情不减哦。她四处旅游，保持着健康与活力，并且呢，过着多彩多姿的生活。今天，开朗的赵莎奶奶将用简单又朴素的食材，展现菜如其人的大方与豪迈，还要跟您分享她的健康之道哦。